我真的好怕呀，我好累哦，天天都是走着它，然后我看了一天天都在那里我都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没事没事。哎呦，我也好急啊！然后孩子太亲近了，我真的有点焦虑了。你不要焦虑，你先听我说，要吃点金饭把它水湿排出来，你不要急，先吃我的药，好吧？等它咳嗽好了之后，到时候调脾胃，把它脾胃功能恢复下来。哎呦，那太谢谢你，谭医生。我还说，如果去你那里的话，我看我们的家庭可能经济不是很足，那不现实，真的。没事，先吃一下看情况，好吧？我们开专都不贵的。说实话，我在临床接诊过程中，这一类的宝妈非常的多，非常焦虑，非常紧张。有时候甚至半夜打电话给我说，谭医生怎么办？我孩子又开始咳嗽。其实孩子反复咳嗽，家长千万不要焦虑，不要紧张，因为忙中出错。你越焦虑越紧张的话，你就会随意用，就是滥用药，导致小朋友体质越来越差。一定要抓住根本的核心问题，就是调脾胃、调体质。只有体质调好了之后，小朋友身体强壮之后才能好，才不会反复感冒。